日本人500公里呢，错动把横向拉了200公里，台湾这个100公里横向拉20公里，所以我们这个能量差了100倍。台湾没有这种长断层，不会发生日本那种规模的地震。日本规模9，地震规模差2级，差1000倍。所以说，7如果是一的话，八是三，十二九是这里。台湾车龙埔是7.68，这个是100。所以台湾不可能发生日本这种地震。第二个海啸，海啸是要你这个断层跟你这个土地，如果是平行的话，断层一错动，海啸就打到路上来。台湾琉球断层跟台北跟台湾是垂直，有海啸往北边打，不会打到台湾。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海底地形，海啸其实在海中间的时候不高，可是到岸上的时候，因为这个越来越浅嘛，它水没地方去了嘛，越挤越高，越挤越高。所以你如果是海岸很陡的、很缓的出去的话，像日本那种海岸，海啸上来就越卷越高。台湾花东是一个悬崖嘛，所以说1960年在智利发生一个9.5大地震，海啸打到日本就是6米，打到台湾是1米，所以台湾也不会发生这种海啸啊。好，我们台湾现在我们的电厂都有很多道防线防海啸的，日本一个都没有。东京电力是股票上市公司啊，省钱呐、啊，它不是国营企业啊，台电花钱如流水不怕啊。日本东京电力啊，老早有人跟他讲，你们这边有海啸，要盖个海啸墙啊，他要赌赌看呐、啊。日本就是没有嘛，今天虽然没有时间，我后面还太多东西啊。再来还有一个所谓断然处置，就是说，日本其实当时人出事的时候，如果你把海水灌进去，那个核能电厂就完蛋了。核能电厂原子炉要非常干净，海水灌以后就算没事，原子炉也毁了。可是你就没有什么燃料棒融化一大堆，没有这个事情嘛。这福岛电厂就靠海嘛，你有消防车嘛，消防车海水引进去就 OK 了嘛。日本人舍不得嘛，厂长你敢吗？一下去1000亿没有了。如果没事，谁知道你是英雄啊？你不是变最大的狗熊吗？台电现在有断然处置，就是到时候你就什么海水都灌进去了嘛，标准程序嘛。就算你出那种事，现在台电我就灌海水了嘛，保证不出事嘛。好，这个是核废料，今天是在这个林处长在这里，我只摆一张，但没时间讲，有很多人讲核废料嘛。可实际上，美国现在民营电厂是大家反对，实际上内华达那个也弄不起来，因为康沃顿也搞不起来，是美国国防部它也有高阶核废料啊，国防部就找不到地方摆啊。现在芬兰已经在盖了嘛。瑞典那边都在要进行了嘛，说过，反正就是，美国它也不会拿，现在基本上不会拿出国，对，好，那核四这边有一大堆问题啊，我现在根本没有时间讲啊，这个东西都是非常大的错误，非常啊，我其实我有个部落格专门来讲这些，全世界现在在盖蓝电，在盖的14国家有50个核电厂现在正在盖。好像剩下的时间啊，我要讲另外一个更严重的问题，燃煤发电。我相信在座很多人在这次公投，就是投将来不要煤电了，火力电厂就降1%，尤其蓝营的人投这个特多。你可能核电是投以核养绿，可是这边呢是投这个，非常大的错误。反煤就是两个原因嘛。一个空污嘛，一个暖化。空污这一题只有台湾在谈，因为台湾人搞不清楚。暖化是世界问题，等一下我再谈暖化，我先谈空污好了。大家想想看啊，很多人我这那张是我前1年前做的啊，
到台中去演讲，台中人就非常痛恨台中电厂的，说台中电厂把我们台中搞垮了。我说你们这个台中五年十年前空气很好，对啊，哇，以前看到大肚山了，啊，现在看不到了，啊，我说 OK， 这张图给你们看一下，台中电厂十部机，现在是2019，前面八部机完工二十年了，二十年前空气很好，后面两个阳光十年了。你二十年前、十年前空气很好，今天空气不好，跟台中电厂有什么关系呢？这很简单的一个数据嘛。如果台中蓝莓电厂是空污的主要原因的话，二十年前空气就完蛋了嘛。好，第二个，大家知道，空污不好都是冬天，对不对？夏天没问题嘛。大家看这张图。这张图是台电的机组大修图，大修全部在冬天，夏天不敢修啊。这个是当时核一厂被要求停机啊，那一年。所以说夏天台湾是电不够，台中电厂十部机二十四小时火力全开，空气品质很好啊。冬天台中电厂大修啊，目前十部机五部机在大修嘛，空气很不好。是因为台中电厂吗？现在很可恶，就是很多蓝营的报纸用这个来打绿营，其实打到自己，打到自己国家能源政策。很简单嘛，你从年数上来看，台中电厂完工二十年，你说二十年前空气很好，你说啊冬天空气很好，冬天抱歉，台中电厂都停机大修。实际上，火电占台湾的多少呢？这是有台电工程月刊算出来的，这是教授做出来的。直接排放大概1%，PM2.5 占比大概就1%。可是还有一些所谓间接排放，你还放一些二氧化硫啊，什么二氧化氮啊，什么那个东西会有产生一些，过一个钟头、两个钟头又变成 PM2.5。好，这个是台中电厂 PM2.5 的贡献。这个台中沙鹿、大理。二零县西埔里不同的月份他们的空污多少，台中电厂就在这里。下一张是环保署做的，台中电厂一部机550万瓦，当时曾经说哦，你如果停了多少部机，停两部机，停四部机，如果十部机里面停了四部机，550万，停了2200兆瓦，空污减少多少呢？丰原、沙鹿、大理全部是台中那边啊，南投、二林、县西，减少1.2%，因为本来不是它嘛，你把它停了一半，减了1%嘛，这些都是实际的数据，从马政府时代到蔡政府时代的数据一模一样嘛。环保署的空污报告每年写了15年嘛，没有涂改过数据啊。可今天为了政党恶斗，绿营当然反媒反核一塌糊涂，现在蓝营在反媒。实际上我跟大家报告介绍一下，在冬天我们台湾大概就 PM2.5 就三个来源，各占1/3，境外、交通、工业。为什么夏天我们空气很好？夏天是南风嘛，冬天北风嘛。所以夏天你再糟糕就是60%嘛，境内的嘛。抱歉，冬天突然间大陆那边过来，一家伙加了50%，对不对？你本来100嘛，加50%嘛，那冬天就完蛋了嘛。交通大概占1/3。车子一大堆，对不对？工业里面，水泥、钢铁、造纸什么化工一大堆，电力大概1/10，所以电力占空污大概就3%。所以说那个时候，这个是那个赖清德在立法院讲，说实际上台中电厂的空污其实很低了，他讲那句话是对的。一般人搞不懂，所以现在说、哦、我们不要蓝莓电，拜托，那你就每年电费加1000亿嘛。我刚才算了嘛，500亿换过来差2块钱，1000亿嘛，
一天你可能少1% PM2.5， 对吗？好，东北季风这也是一个问题啊。人家常说，哎，东北季风来，为什么你们台北很好，为什么又我们高雄会？因为东北季风有很多种 pattern， 这个某种 pattern 就是说，当东北季风又吹下来之后，到高雄这边变成所谓强弩之末，风吹不动了，大陆的东西就掉下来。风本来就有各种 pattern 嘛，在这种 pattern 发生的时候，就是北部空气好，南部空气不好。这是中央大学的大气科学、大气物理的做的很多模拟。好，我先给大家介绍一下，东京在外面，这个日本现在啊，台湾将来说大家不要盖燃煤电厂了，对不对？日本从现在到2030要盖45个，他怕核能上不来，燃气太贵，他每年花了3-4兆的日币去买天然气。我们刚台湾也很用啊，1700-1500亿嘛，3-4兆是1兆嘛。我们台湾很用啊，7500亿啊，不输你日本呐、啊，很勇敢呐、啊。大家公投说不要燃煤了，然后45部里面，在东京外面，1、2、3、4、5部，东京能不发 PM2.5 吗？日本比较聪明嘛。台湾这几年得标的都是日本的机组嘛，都去吧嘛，你出必须嘛。我们盖的电厂跟日本一模一样，日本人在东京外面盖5个，我们现在不要了，这是国外的实力嘛。我刚才讲说，全球现在有50个核能电厂、核能机组正在盖，有多少燃煤机组呢？500个，非常痛心。好，减少空污成本，这也随便讲一下啊。台大张长权和新大庄秉贤，其实也不讲了，这个其实是有问题的。他们两个人不是，张长权做很多6000的研究，没有做过燃煤电厂研究。然后庄秉贤他做这个 model 的时候，环保署出来，你做的 model 是不对的 model， 空污不是这样子算的。好，就算他们对，他们说生化电厂那个反生化电厂，说15年会死那么多人，那 OK， 那每年会死38个人。如果你要绿电来取代的话，270亿，就你少死一个人7亿。就算你这是对，你花这个钱对不对？这是算出来，很容易算的。好，再来，我相信大家是更不能够谅解的一块，就是暖化。暖化，全世界天天报纸都在讲暖化，联合国在谈暖化。都在谈暖化，我跟大家讲，暖化有没有？当然有啊，温度量得出来的嘛。西欧透有没有造成暖化？会呀，这是物理现象嘛。西欧透会挡住红外线，所以说这个地球会越来越暖。可真正问题在哪里？暖化的速度多快？结果多严重？这一部分。台湾正确的资讯非常少，大家看这一张啊，天下杂志，天下杂志好像多少周年还是多少期的时候曾经选过他们封面，他们认为这一张好像是 number one 的，我不知道是投票还是怎么样选出来的，就说将来台湾会2100年这个101大楼淹了，这个大概我不知道多少公尺啊，几十公尺应该是有吧，101大楼500米嘛，这个大概淹了20-30公尺，应该是有吧。圆山饭店淹成这样子了，这也是天下杂志的。然后我们的政府官员，这2011年一次台美的洁净能源论坛里面话说，2035年台湾变这个样子，台北变一个台北湖，台湾因为海水上升的嘛，变这个样子。我们政府当时也是用这个东西在做我们的减碳政策。联合国报告里面怎么讲？有各种的暖化的，这个是非常严重哦。这个暖化大概要4度以上啊，这可能3度、2-3度啊。最严重的时候60公分，平均大概就40公分左右嘛。
高尔讲7公尺，他为什么去看干冰后果报告呢？就这种是，所以说软化有没有？有，海水我们上升有上升。请问大家一下，20世纪海水上升多少？暖化嘛，20世纪也是暖化嘛。其实地球自从冰河期出冰河期以后，海水一直在上升嘛。20世纪上升大概20公分。Nobody knows。21世纪上升40公分，哇，天塌下来了。因为很多人说上升20公尺。这联合国写的东西嘛，好，高尔这个也是，高尔太有名了，啊，又拿诺贝尔奖金，他的电影又拿奥斯卡奖。高尔当时电影出来以后，英国政府就说 OK，给全国小朋友们来看，啊，英国是也是欧洲是暖化 crazy 的地方嘛。那有家长就说高尔这个片子从头错到尾，你怎么给我小孩子看了？去法院到法庭去告，法院就判下来，说高尔啊。他大概有12个论述吧，有9个是错的。海平面增加7公尺，法庭说：“哎，40公分呐、啊，没有7公尺啊。”高尔为什么讲七公尺？我随便讲一下。高尔他非常有技巧，他说：“如果格陵兰全部融化，上升7公尺。”没错，这个是联合报告写一句话。可联合报告底下一句话：“格陵兰全部融化大概1000年吧。”高尔把它讲100年吧。什么太平洋岛民海平面上升，移民纽西兰，没有这件事情。修透这，陈总，这东西其实还有点 argue 了啊，因为以前的记录其实是先暖化修透再出来。好，苏利亚台风暖化，他说没有关系。非洲查德湖没有，因为我们像洞庭湖也少了一半了嘛，跟暖化有什么关系啊？大家在那边围湖这边烂垦啊，搞了一大堆嘛。像洞庭湖已经不是中国第一大湖了嘛，一样嘛，跟它有什么关系？坦桑尼亚这个东西啊，都是无关的啊。珊瑚白化，法庭也是找很多专家来看高尔这个东西，专家们得出来的东西。北极熊淹死，因为没有冰块，它游泳用。他们说北极熊看到淹死是在暴风雨里、暴风雪里面淹死过。没有说冰块比较远淹死的，北极熊的熊口数其实在增加中，因为以前是多是射杀嘛，禁猎以后像北极熊现在有点泛滥了，你知道熊口太多了。还有大家有没有看过《明天过后》的影片？也是想说哦，冰河期什么，就是说代谢要软化停止运作，回到冰河期。极少可能发生了，首先把高尔，因为现在整个台湾的听到就是高尔这一套嘛，我们政府也是相信高尔这一套嘛，所以我们软化减碳走的路，这国民两党都一样啊，